风光跟春正一样，不克不强，就是没有不克就不会强到哪里去。苦无是不克最强的东西，苦是哪一把？冰晶苦无这一把，刚好我打开来给你看一下。天津苦无啊，不是冰晶，天津苦无这把长得很怪的东东，这样子，有个胆胆，然后一个棍子下来，然后这样子插三角形的，圈圈长方形三角形，记得就这样，圈圈长方形三角形，就是天津苦无。我跟你讲，我们今天要做一件非常重要的事情，非常非常重要的事情。我今天一直在练这个，练不出来。这个无尽狂奔，然后我想要无伤，不是无伤，我想要从头到尾不放技能。我们来赌一下，会不会不放技能过关？基本上我跑到2000就死了，我每一次2000就死了，这是你们粉红帮大获全胜的好机会。2000的大武士，大武士那边不难，是后面的那个飞蝙蝠那边，我觉得超难的，我不会过，我过不了。这不放技能根本过不了吧？我也不知道啊。嗯，我觉得可以吧，因为那个后面就是大名府的板子啊，一定有办法过的啦，只是不知道怎么过而已，我还在研究。你们如果有跑过，就知道后面真的是蛮难的，不放技能超难过，但我就不想放。这在自虐吧？不算吧，在练习啊。这个练好之后，上冷神山之前那一段就会变强，我就可以少放一个技能。这个蝙蝠是随机的样子，这边不能看聊天室。惨出事。OK， 武士来了，对吧？这边是武士吧？没记错的话，武士的话就是先滑一下，然后跳跳飘下来，跳跳飘下来，跳跳飘。只有那么简单啊，没有难度。被打到是白痴。来了来了来了，真的要最难的地方来了。我每次都死在这里，真的难，真的难。不是这里，不是这里，这里这里，我不知道这怎么过。你妈屁！这到底怎么过？有人知道怎么过吗？有人知道这里不开技能要怎么跳吗？我看一下，我用 YT 重放。我认真研究一下，因为我真的很想知道。2 hours later， 来吧，再一次。小起点，攻击。不算了，不算了，有人害我死掉了，我被小起点攻击了，尴尬。OK， 没人讲话了吗？我的聊天室冷冷又清清的，不讲话了，那我就继续玩。我知道为什么没人讲话了，因为他们只剩在挂台拿点数，他们没钱赌博了，无法参与，心情沉重。你猜对了，对啊，一定是你们赌到没钱了，只能挂台了，然后就跑去玩了。人手跟喇叭哪个比较好？喇叭是什么？喇叭是什么啊哥？听起来很色情。太难了，这真的太难了，尤其是那个蝙蝠版，那个蝙蝠版随机的，没有办法记。你这一段发言根本毫无意义，9:27，2:98%是玩毛哦，就赌一个海啸啊，定存帮 VS 海啸帮啊，是吧？噔噔噔，你以为我会被小起点攻击吗？不可能，看都不想看哦，又不是10000块小起点。
你这么想用三个小起点、十个小起点骗我？这边要直接下去，记得，然后滑一下，直接下去，滑一下，滑一下，过了。然后等一下就是最讨厌、最讨厌的那个乌鸦板了。先别急，先别慌，先飘过一个，然后飘过一个，马上下来，飘过去，啊、可以。好，来了，重头戏来了，过了 ，OK。OK， 哎、欸，过了，蜘蛛，等一下是蜘蛛，蜘蛛一个跳一下，跳一下，两段跳下来，一两跳下来，跳一下，跳一下 ，OK， 过了，过了，过了，哎、欸，你打不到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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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哎、欸，哎、欸，哎、欸，差一点出事，哇，好快，变快了，怎么快？冲啥啊？啊，这个我简单，这个我会，这个我兄弟有，接下来。啊，这个我简单，这个我会，这个我兄弟有。谁的小起点？是谁 ？ARAAROND 100127，先奔你个十秒，以示惩罚。啊！你用小起点害我死掉，可恶。OK， 然后来到了那个蝙蝠的环节了，最刺激、最刺激的蝙蝠环节，你我都喜欢的蝙蝠环节，不算不算。帽子涂成绿色的，哎，不行哎，我不可能戴绿帽，不可能，不可能，还轮不到我戴绿帽。这个是球魁模式啊，我现在是冷魁，屌的一匹，看清楚了，这个乌鸦。这个乌鸦是简单的，谢你的小起点。不是哦，不要再丢五块小起点了，有种丢五百块，好不好？硬起来，硬起来，不要人家瞧不起你，当个应景少年。你这样五块五块的丢，人家瞧不起你的。好认真，这边这边不行，不用。什么鬼？真的丢五百吗？对不起，哎、欸，你怎么那么好记忆？兄弟，我们好是好兄弟啊！你先别，哎、欸，你不要激动啊！啊，你还来蓝帮？我不懂，你一个蓝帮干嘛一直小起点攻击？不懂。好了，这边要认真了，这边很难。有梦想都是好的，对。小帮手本人怎么了？他在啊。我刚刚没讲错话吧？我陈述的是事实。小帮手不会生气。他们拖，又不是我一个人看而已，我会给你们看，对吧？好兄弟。下一个是紫主，紫主啊，紫主，紫主，紫主 ，OK， 咪咪。我眼镜雾雾的，导致我失误了。等我一下，等下就会好，一切都会恢复正常。用走的眼睛都看得到是吧？金色斧头是吧？你只要有眼睛都看得过的是吧？是这样吗？是这样吗？是这样吗？你们是这样讲的，有眼睛都可以过，有眼睛都可以过。哦，真的哎，有眼睛都可以过哎。那下一个是什么？哦，这个我妈鸡，这个我尝过，这个我妈鸡。太过啊！
我差点可以。哇，敢不敢射我一下，竹剑？错。啊！我不敢躲了。抱歉，各位。我很慌，太慌了。不小心看到了大局。I'm sorry。手右手一个慢动作，跟我一起慢动作冲过。对啊，我没有零，前提是你要飞跳这。对耶，好啊，你们要这样是不是？再来，再来，再来，来来，你们要这样逼是不是？来，苍牙可以了吧？每个人都有苍牙吧？没有苍牙的也有三段跳吧？小黑没有三段跳，你就不要玩这游戏了啦。来，再来，要这样子逼。